我们是上亿五金，好，上亿五金。我们现在来介绍这10个刷头跟9支接杆。那刷头我们一一来介绍一下。这个是普通的钢刷，普通的3寸钢刷，啊，大概直径大概是在7、8公分左右。这个是一般的钢刷头，哦，那这边都是 M10 牙，M10乘1.5牙。那这个是比较小的钢刷，这个是2寸半的钢刷，好。那这个是尼龙刷，碗形的尼龙刷，哦，这个是尼龙的，哦，这个是比较不会刺的。那这个是比较会刺的，所以建议用操作的时候或装置的时候戴个手套，比较不会被刺伤。好，那再来，这个是牛骨钢刷，比较大的3寸的牛骨钢刷，跟这个差不多。这个牛骨钢刷是比较硬，哦，它是比较有滚在一起的，哦，所以它是比较坚硬的一个刷头，钢刷头，哦，比较耐用，哦，比较锐利，哦，但是细缝比较用不到。如果细缝要用到的，哦，可能这个会比较有柔软性，哦。那这个是比较小的牛骨钢刷，是2寸半的牛骨钢刷，哦，2寸半的牛骨钢刷。那再来，这个是碟形的，属于碟形的，像飞盘子的形状的，哦，这个是铜的钢刷，铜的颜色会比较深一点，比一般的钢刷颜色会来得深，它的摸起来的材质会比较软一点，哦，铜的碟形钢刷，飞盘型的碟形钢刷。那这个是白色的尼龙刷，也是碟形的，它是尼龙的，在边边角角使用上，比较恰当，都是 M10乘1.5牙。那这一个是碗形的钢刷，但是它的刷毛是不锈钢的，它的刷毛是不锈钢的，如果说有时候怕在处理不锈钢的时候，怕有时候铜的会留下残渣，会引起生锈，有的是专门使用不锈钢刷毛的一个钢刷下去刷。那这个是碟形的一般的钢刷，碟形的一般钢刷。那这一个也是铜的刷毛，铜的刷毛跟钢刷毛会有一点不一样，在颜色上是比较深一点，但是摸起来它是比较软的。这2个铜的，这2个是铜的，那这个是钢的，钢的是比较硬，铜的刷毛会比较软一点，下去分别。那再来是有9支，我们有9支，长短不一样，材质不一样，然后夹柄也不一样的锁头，这个是我们有专利的一个 M10乘1.5牙来锁这个大概5.8公分的一个转换接头，都可以锁在一般的这边的钢刷头。那这个是最普通的，然后这个材质一样5.8公分，它材质是比较好的，都可以锁，都可以锁。那这个是6.2 S 6.2公分、6.8公分、10公分、18公分、30公分。那这几支前面都是6角头的，6角头的我们可以用在3爪夹头与快拆头上，都可以使用。电钻3爪夹头跟快拆头电钻都可以使用。那这个75公分的一样是可以锁，这些钢刷，但是它的夹柄是9 mm 的，它是比较粗的。为什么会做比较粗？因为太长的，你如果做太细，很容易断，所以我们这一支75公分的就做9 mm 的夹柄，只适用于3分夹头以上的电钻使用。那总长度有75公分，那这一支是最长的90公分，一样做3爪夹柄的，它是也可以锁这些刷头。那它也是3分以上的电钻夹头电钻才可以使用，大概是这样子，谢谢。